4000的船票和1000多的船票到底有什么区别？到底买哪个更划算？首先从邮轮的设施与舒适角度来讲，我们3到4千的邮轮多为今年下水的新船，吨位大，甲板层数多，房型选择也多，船上设施丰富，像剧影院、健身房、KTV、泳池还有棋牌室等等，非常齐全。像1000多的邮轮呢，则差不多是反过来了，船不算新，吨位较小，房型选择有限，设施呢也比较基础。接着从行程与景点覆盖来讲，像下水航线的话，高价邮轮通常是4天3晚，从重庆市区码头直接登船，且多为一价全船，正经3个景点。低价邮轮则多是短途行程，3天2晚，重庆出发需乘车至万州或奉节登船，含1到2个免费基础景点，像丰都鬼城、三峡大坝等。第三，从餐饮与服务的角度来讲，高价邮轮提供中西式自助餐，菜品丰富且有主题晚宴，部分邮轮还配有双语导游，服务更加精细化。低价邮轮的餐饮则主要以简餐为主，服务人员配比较低。那讲到这里，如何选最划算呢？如果您的预算有限，且主要目的是观景，可以放心的选择1000多的邮轮。如果说想要舒适深度游，则选择3到4千的邮轮，适合追求行程舒适性、邮轮体验感的家庭或中高端游客。那折中选择2000多的，则是兼顾了设施与性价比，是适合多数普通游客的最好选择。